欢迎收看五七新闻网，我是徐俊相，带你挖真相。2016这一年，六帕森被处谋。今天这个小时，我们要带大家看到一个最新的统计的数字，说晚买一年呐、可以帮你省下将近一台双 B 轿车的钱。甘姆亚，今天我们邀请到十位来到现场，要给首购族良心建议，当心三把刀。但是东森房屋的廖执行长也来到现场喽，伊要讲莫口口蛋蛋瑞奇莫一点会赢，为什么？怎么挑区位？怎么看价钱？当然，这个小时还要持续带您关注陆客缩额来台的这件事情会成真吗？今天已经闻到台北市的空中空气不一样了，我们要透过问奖的眼睛来看看台北101到忠烈祠过去陆客汹涌情况已经不在。Gamble 财神也没有来，我们进一步带您看到不单压陆客团的宁夏夜市三招逆转胜的秘诀。除此之外呢，我们中有讨论到说，为了抢接陆客团，居然台湾杀到建股有所谓的零团费，这不厉害。香港现在居然有付团费，什么意思呢？钱都还没赚进来，先10000块砸出去。我们带您看到背后就是传说中的美迪亚的歪风，那是什么样的抢客黑色产业链？我们进一步要问：今日香港会是明日台湾吗？邀请六位专家好朋友跟我们来关心台湾的未来。一开始请宪哥带我们来看到，这是有影是无影？你讲买一年买厝，帮你省下一台双 B 的钱，啊哪里好透懂啊？我拢卖买，一年等落去。蛋糕我的好运气啊！对，俊相，现在是尾牙的旺季，对不 对？大家都想要说摸一个大奖，可以回家好过年。是，听说你今年是担任东森电视的尾牙主持人，对不对？这不是重点，重点是我头壳尖尖，我什么都没有抽到。哎，东森电视有没有汽车可以摸啊？没啊，哪有汽车？啊，好康丢。纵然有汽车，你也不一定摸得到。是你好运来蒙到时间，歹运来蒙到灵验。所以讲，咱即马甲讲，讲唔免去看运气啦。是，你只要一个动作，简单的动作做落，你就话都赚一台双米轿车。好，看紧报一下，听一下。来，这个动作就是安尼，苦一个，苦一个，等落就好啊。等一年，啊，你本来想要买嘛，冲动要去啊，要冲出去，正手要出去，倒手甲又倒转啊。等一年就好，咱来看，你若是要倒。台北、新北买厝，等一年。咱来看2015年跟2014年，咱的迄个房价的指数，啊那台北市差负的6.9%，六点七八，是差7%，这是指数嘛吼？指数你若讲用6.9%，因为你安尼听无啦。咱讲台北市较简单的啦，一间厝呐2300万来计算，啊7%的话，这6.9%的159万。你的意思原来是苦累跟单子当。你就可以省下159万，就是一台双B的车啦。对，就是晚一年买房，不是叫你不要买哦。哦，晚一点买，你就赚一台双B。这种事情这么简单，大些买向。我感觉这个论点我打一个问号。是，我买买厝的人，你叫我口口蛋。2014当个2015，起码2016你又叫我口口蛋落去，蛋该会好个吗？哎，当然哦，因为咱这个明明正正的啊，这个过去一年就落7%，而且今嘛呢，今嘛。房价已经反转，这全世界拢知影，包括台北市，你三岁囡仔叫来问，伊嘛甲你讲等等等，唔好都买啊！你80岁老妈甲你叫来问，伊嘛甲你讲叫你爱等，而且那是台北市甲新北市哦，迄种高总价的，也是高单价，即嘛拢足歹卖。无啦，咱真个关心房市到现在超过半年的，唔通讲甲他单方面讲叫人口口等落去，你唔就甲人报一个讲，我若要买厝，都会有较划算的，合宜的豪宅。好。你安尼讲也是有理啦。你讲我干那台北市我买袂起，啊，我想讲要来等，我嘛不爱去等一年，要等一台面子的。安尼有一个方法，过去咱讲跟着捷运走是永远不败的定律，对对不对？捷运差2站，价格砍一半，起码这个定律要打破了。什么意思？这个铁律要打破了？嘿，打破了，因为吼，起码有一挂专家甲咱讲讲，你跟着捷运走没有问题，但是你不要买在捷运的。方圆500公尺以内，嘿，足贵的。专家拢甲咱讲讲，咱无要紧，咱中下复兴买袂起，咱直直买甲投降去啊。没有错啊，沿着这个线买啊。是啊，你是用时间去换取空间，用时间去换取低的总价嘛。啊，你现在怎么叫我说什么捷运站附近不要买？这边有一个非常明显的例子。好，你退而求其次，唔免等一年，你若今仔现出手，你嘛是赚一台、两台、三台面子的。紧报给大家知。来，咱来看，咱这前届有讲过。台北新北，咱大概拢用捷运靠拢嘛，完全嘛是用捷运来靠拢。咱讲内湖线，是内湖线的湖州站，去到遐平均计价话，这78万。哎呦，这都歹你当，你这计价讲落去真正袂合钱呢。是嘛？啊，咱两礼拜前咱有讲一个代志，
讲内湖有四字头，你会记得无？对，对吧？四字头对不对？在安泰街，真的出现了四字头，四十九万八。49万8一平，跟这个78万，那就差个足济起咯。来，差28万。问题是离多远？安泰街我看唔知。差2公里，2公里你若用走路的吼，那咱咧行，查甫行15分，查某行20分，开车5到8分。两公里，每一平跟你省28万下来，哎好未好？心有点动哦。30平就好。30平差偌济？28万差840万。800万去了呢。50平差1400万。我跟你讲，连蓝宝坚你都可以买回来。所以2公里走路20分钟以内，给你省1000万。这个可以考虑一下哦。对，所以这个时候如果真的有合适的物件，对，你也不一定要等一年呢、啊。我们现在有2个原则，第一个你等一年可以赚双 B， 第二个找到那种以空间去换价格的，这样的话你不仅赚双 B， 可能赚到蓝宝坚。今天这一开始，哇，这气氛就冰冰凉凉啊！宪哥跟人讲，卖冲崩。苦累，搁带起档啊！双 B 轿车你就帮你省下来了。哎，十位，照这样讲，我的等个蛋瑞去都掉完。是啊，等到520再说嘛。连新的总统还没上任，你怎么要去买呢？如果今天新总统上任之后，假设我们讲说买在东湖，结果东湖来一个1000户的社会之后，你们变 all anky 啊。所以在政策还没有确定之前，我们当然先等啊。那你说捷运很好吗？我们讲美和是好了，美和是过去很好，结果哇弊案。一开讲就是蛋啊，执行长。这个哦，我讲我有话说，因为确实啊，这个指数已经调查出来了，大家应该知道，就是可以已经跌了一台的双 B 了，但这个是在台北市了，所以你有些地方你不要等啊，你等不到双 B 的了，因为总价可能300-400万，你就等个双 B 怎么可能？搞不好等到飞机哦，在这等飞机胜利开红。确实，所以说确实来讲，这去年来讲的话，因为一波逃命潮，确实投资客也很多都已经下车了啦。所以你不要再等哈，因为我就觉得说，尤其是昨天，我觉得听的这个节目上也有讲到，就是说不要买，要等2-3年。花老师啊，花建群教授他说，这个3成差不多要3年来达到那个目标。3年大家都不买房子，我想这个会造成哦，这个整个我们是通货紧缩啊，大家都不消费的时候，我真的不晓得政府怎么有税收吗？政府可以再建设吗？那执行长，台湾经济怎么办呢？执行长，我刚才是一个买厝的人，你只要跟我说，我这边买贵不？没有错，所以我讲现在不用等，但是我可以跟你讲，你现在就可以赚到一台双 B 了。我现在就可以赚到，为什么？本来是你像你，比如说你原本要买中和、永和，那你可以干嘛？你就买土城、三峡、莺歌。那你要买什么？你要买这个士林、北投，你就不要买，你就可能是买啊，买到那个淡水、竹围、巴黎，那或者你要买新庄买不起，那你就买什么泰山、五股，这些其实价差都已经一台双 B 了啦。现在就买十位，这样跟你论你完全不一样，而且通勤换房价哦。不是因为买房子不是说因为哪里便宜就往哪里走，因为你不能够把人一直推到那个郊区。我说你起哭我买不起啊，这个如果大家全部都往大安区走，那怎么办呢？那不是那意思，就是说你还是要选一个完整的生活圈才是你买的房子的地方，你不要说到三峡不完整吗？三峡目前的生活技能其实我认为没有很完整。他住三峡，他知道啊。这个他因为他没有去过，我说不是很了解，我欢迎他到三峡去参观一下。看给他以后啊，来个盖小姐。对啊，我们三峡北大的特区很多，这些都是台北市移民过去的。我在三峡北大区看过一个空3年的房子还撞鬼的事情，在节目上曾经讲过。其实就如果你今天是在南区工作 ，OK， 当然买三峡是可以。可如果今天在北区工作，你说哎呦三峡上北大不错，那就是完全不是正确的。来，执行长，我哪去北区？我要买哪里？我刚刚只有讲三峡而已、啊。北区我要买哪里？北区呢？我刚刚讲你可以买淡水嘛。对不 对？你可以买竹围嘛，你可以买巴黎嘛，甚至讲你如果说这边附近来讲，五股啦，这个泰山这些都可以啊。所谓都有对峙的方法。而且这边我跟你讲，真的讲买600多万，你大概就可以买到2房3房的，600多万2房3房的，你去网路点点看，绝对有。啊，我如果再等下去，我说不定不要600万啊。你再等下去，问你，我讲真的，你现在买比租便宜。大家相不相信？你算看看，你600万，我这样想，600万你2成自备款，那是不是120万？那你是不是贷款贷480万？是，480万，我们就算2% 好了哈，2% 是不是96000？96000除以12个月，你是不是一个月只要付8000块的利息？对，利息是跟房租一样有去无回的嘛，那你8000块你可以住到自己的窝。
那你就好好住，你住个三年五年，其实房价还要回来嘛。哎、欸，这个数字管理我们有被说服到哦，是没有没有没有，不是你要等社会住宅哦，你干脆你就自己去买一间自己的房子、啊。当个头壳白起，我可以很久时就基本会当白厝不？不，任何时间都可以卖，没有错。我之前跟各位讲过，说买值得买好房子，我是买值得买的东西。那如果说你因为房子而便宜去买的话，你就遇到这样的情况，比如说你通车时间超过一个小时，你的工作竞争力比别人差，然后那个房价永远起不来之后，房价还是一样便宜，就是买。便宜还是卖便宜？我提醒各位，就是因为交通的关系，有几个东西，比如说它有捷运规划的地方，那个地方现在目前是不值的，因为有捷运规划，屋主现在就会拉得很高，但它房价比较难跌下来。只有规划，因为我们知道说现在捷运不够多。第二个是，如果今天有公车的话，你要注意，如果是尖峰时段三分钟，可是非尖峰时段就一个小时一班车那样子的一个公车，那就不值得买了。所以现在有很多首购族的朋友在听着你讲哦，你听着执行长讲，来，你说你有提醒。要建议我们首购族三把刀，千万不要去接来公话买。好，如果你真的要买的话，有三个东西你一定要注意。第一个叫我不急，你开门见山跟房仲跟业务讲说我不急，有便宜再告诉我，没有便宜我走了，不要浪费我的时间。你就用这种态度去跟人家讲话，因为我很有网上说，哎呀不好意思杀价，说你钱很好赚吗？为什么不好意思杀价？我不急就对了。然后再来。你可以跟房仲直接讲说，麻烦你给我前手屋主持有超过五年以上的房子，因为很多人在买房子，发现为什么那些人房价都跌不下去，然后那屋主也不愿意降，然后房仲还骂你说，哎，你会不会出价？你们行情啊？因为如果说这些他持有超过五年以上呢，他的降价空间就很大。但如果他今天是去年才买的投资客，他一毛钱都不会降给他，要跟你赌，赌到你屈服为止。所以这种房子就连看都不要看。是第三个叫做时灯，你就拿出时灯丢在房仲或业务的桌上说，你看。我查过了，一瓶也才多少钱而已，你就用这个价格去出。至于开价呢，完全只是当参考而已。好，宪哥，我们刚刚听到这么热烈的讨论了，对，我们就会知道说，这是2014到2015，你就知道我等一年，我只要不冲动，我可以省一台双 B 啊。那观众也慢慢掌握到这个讯息，那我这样，要么我就下修我的购物预算，要么我同等预算，我可能可以买到更高档的哦。对，静香。咱即马两个来宾吼，是阿公要煮咸，阿妈要煮食，两个相拍弄化掉。但是咱想要买迄个首购族，迄个刚性需求，我即马到底要知干那两点俩？第一，介绍到底偌济？还是第二，时间点伫对？对，这两点你甲我讲咯。啊，要买唔买？我来看，我带阮某来看，带阮囝来看，因若介意，我就介意啊。介绍来下，当然就买啊嘛，对无？来，咱先来看一下，看2015年六都的平均房价。台北市差不多63万6，根据调查，咱即卖有想要到双北买厝的人，伊的总预算对对上最600万至1200万。有，但是600万至1200万呐，用台北市63万6来讲，你伫台北市会当买到偌济？买到18平啦，对不？但是你若伫新北市31万8，会使买37平啦。对不？啊，所以讲，即马到底是你的需求是到台北市，我一定爱到天龙果，我当感觉行路有风，18平方大。啊，你若讲我一定新北市无要紧，离较远嘞，我桥倒摆坐捷运37平，哦，迄就差一倍啊嘞。我拄仔讲就讲，好，我给那个预算正好跟我就是1200万。对对对，1200万，我可不可以买到更高档次的房子？我们在等一个什么？是等一个传说中的10万户的抛货潮？没有错。发现我，所以讲现在是时间点嘛，咱即马这个是价格的问题嘛，对啊、时间点咱。过去就一直在讲啊，讲因为咱年初开始房地合一税，先说到奢侈税退场以后，对，有10万户是会抛出来，对。但是最近大家一旦那像弄不快的十万户啊，点睛点睛呢？没有啊，点睛点睛，为什么？因为屋主的口袋很深，有些人他可能是5年前买的，6年前买的，是，他的成本起码都腰斩，一码都小赚啊，对，所以他来的等嘛，这个时候你要怎么办？所以，迄个徐家兴讲有可能啊啦，迄10万户，等个农历过年以后才会抛出来。哎呦，怪你鬼，安尼快啊呢？是啊，拄啊所以讲520嘛，啊所以讲咱拄啊开始讲，啊无咱就要甲看一下，安尼一边行一边看，看是要等一年，还是等个价钱合理？这两个呐有一个达到你的标准，你就可以下手啦。咱这边来看啊，这两方买卖，警长。嘿，意见无相像哦。一个是讲，歹势我总啊讲1200万，较低我嘛无啊，无较低我袂瘾买。另外是我不愿意卖给你，我口袋够深，都不拢会不会就收起来啊？整个买卖就窒息在那里了啊？过年后会出现这个所谓的抛货潮吗？好，这个部分其实我想，如果大家在等过年后才会出现一个抛售潮，我个人认为是不会有的啦，因为没那么快，哪有那么多的抛售潮啦？去年就已经一整年房价。
房地合一要实施了，就哦，这也是一个抛售潮，确实十二月整个的量就起来了嘛。还是你根本认为不会有十万户这么多？那大家要等总统选举，总统选举完又要等什么？总统啊就职，那总统就职完，大家要等什么？鬼月来了，然后又要等明年，等春宴来，那真的等。你刚刚认为没有十万户啊？十万立案那省，你想到省呢？不，反正随便算都十万，而且超随便算都十万，超过。为什么呢？这十万户就是去年你随便抓那个新预售屋交屋的量就超过这十万户了。嗯、那我们再就超过、哦，然后我们再回推说自住跟投资的比例三七比一下，所以光投资就超过十万户，对，这个是没有办法一定会出来的事情。那为什么现在网络上没有排山倒海呢？因为如果今天一个投资客手上有十户，他只会拿一户出来卖啊，他口袋还有九户啊，所以网站统计只有一户，但是他口袋有九户，所以加起来是这个样子的。哦，好，那如果现在的房地产投资啊，其实蛮惨，就变成他已经是一种负投资。那等一下，我问你，刚刚执行长说他压根不认为有十万户这么多，那石文你怎么看？过年后会出现所谓的卖压潮倾巢而出吗？有没有发现那个连住商都讲说等不到那个过年后会出现，那过年前呢，大家还是不要买，所以还不如赶快早点讲说过年后。事实上现在已经在发生了，只是说业者不敢庞然马上跟观众讲说抛售潮来了，真的来了。立博青，等等，石伟，立博青菜画画，你有什么证据说现在已经发生所谓的抛货潮？不，我已经做过统计，在大概一个月前的《易周刊》上有写过，很多社区都在抛售，而且呢，有一个社区越卖越多，从本来的九十几户变到一百户，变到一百一十户，抛售率已经超过，最多还有到七成在抛售的。都一样呢，执行长，对啊，就刚刚讲啊。确实来讲，之前早就都在卖了，之前都在降价了。今天我们的新一房的指数，从2014年二月最高峰到现在，也跌了11%多了嘛。讲台北市的部分，也是确实啦，以实价登量，它已经跌了11%多了、嗯。那大家还要等，还要再等什么？因为妙就妙在新一房的统计是去年的数字，也就是说，在总统还没有选出来之前，先跌了一层、嗯。所以总统选完之后呢？我们在用讲过蔡英文三件嘛，后面还有一层以上的空间能够继续再射出来。那我讲真的哦，现在目前来讲，很多的房子虽然有空屋十万户，我是接受的哈，但来讲，大家会不会抛售？嗯，我是觉得根本没有这种好市场景气，因为现在确实来讲，大家对于未来哈，其实来讲都一样啦。所以吼，都不会说不管什么信心绝望啊，就像以前那样子。现在这个空气上面 ，Q， 你知道，要买厝的，大家惊地下黑。所以刚刚我们一直都在站在买方的角度，对不对？你给屋主一点建议吧，大家撑在那要撑多久、啊？屋主建议哦，其实刚刚我们所谓讲的很好，因为那三把刀，确实你现在这样这三把刀去买，对，就买得到啦。对，那屋主没有在惊的嘞。我觉得现在的屋主反而大家都接受啊，嗯，对不对？政党也轮替啦，那总统反正也换人当了，那这个确实让整个房市也开始打趴了，那开始整个都在抛，从去年到现在都一样了嘛。所以如果你遇到一种屋主啊，他说他反过来，你说我不急，屋主说我也不急啊，等你加到一定的价格我再卖你，那他八成是投资房，那你就不要买他的房子。是，如果他是一两年的那种啊，现在只是房地合一税，一年也要45%、35%，或者是他必须要赔售才不缴税，你也不要买这样的房子。是，对，他高于实价登录，你就不要出价。好，那最后我请教执行长，屋主跟他讲，我要给我口袋够深，我再撑个一两年，等房价慢慢回弹回来。当时我不要谈了，我们哪家喽？这个当然，我想如果针对屋主的部分，我会建议啦，如果你的房子你确实没有用，那租也不好租，那我觉得你干脆就是降价，好，赶快卖掉，因为让房子真的能够让它妥善运用啊。是，你在那边养蚊子哦，我是怕环保局会找上你啊。所以这个真的确实让它你去转换标的，好，我觉得你就认赔嘛，就像股票一样嘛。我宏达电我1000块买了，我一直不认赔了，弄到最后40块才要卖，是，那这不是这个赔大了？你该认赔的时候你就杀出嘛，那换转换标的嘛。所以哎，蛋奶，那公告接收在哈，其实买方卖方我们都 touch 到了，现在还有一块，我们请宪哥带我们看进去。哎，蛋公。最上游的基础的建商，哎、欸，你在想啥？我们听到一个说法說，说切进了休眠模式了 ，Y key 啊，对，全部拼去化，能够调整够329、520档期，3000亿重磅强势，这个局要怎么看？对，建相，那就买方卖方僵在那边塞5万股，一个月万股，一个月，对吧？那来看上面顶迄个建商的看法，因为因伫市场久啊嘛，是建商到底伊对整个市场的看法是多？啊，是卡那款，这可以来做一个参考。首先来看建筑贷款，建筑的贷款连三月在下滑、哦、是，而且是2016年三月以来，慢慢这六年都转为负的，15年来哦，15年来对最新低的一个位置。对，
我们大家会很直接了当想说啊，大家，所以越来越多的建商不愿意去跟银行借钱来盖房子哦。所以咱来看建商，建商咱来看这去年探上这新富花，对，新富花有人讲心脏病富花的，嚯，伊那变出来，伊都新闻出来拢大片的啦，我咧看到用个心脏病富花的啦，郑钦天，伊伫迄个长的买个，伊讲啦，伊讲以后每一年我新富花拢要赚一百亿。哇，这个是龙头中的龙头，几百亿，你别去对摊呐！对啊，尾牙，尾牙本来就是要激励嘛，对，本来就是要誓师大会嘛。小蛋，你要让我信心，来，我们先成绩单，2015新复发是刚赚偌济？好，2015一做346亿，结果我这赚80几亿，但是比2014来看，伊的营收衰退7%。好，这是很出奇哦。新复发2015的成绩略逊为2014，一整天下滑。哇，老板哪来的豪气呢？对，啊、我年年赚百亿。我甲算起来，伊的毛利率差不多23%左右。假设未来拢要赚100亿。因为毛利率不可能永远23%嘛，因为压缩嘛，是买方市场啊，假设20%了，伊爱做500亿，所以每年要推500亿哦，刚好迄个亏啦。十位，我们看到新复发老板，当然宪哥说，当然伟啊，大家吓怕起来喊一下，这个是信心喊话，再创传奇还是成为绝响？100亿耶！他完全是信心喊话，因为那天有很多记者在场。我们回来看一下新复发的股价好不好？3个月应该跌了有40%+啊！为什么投资人对新复发一点信心都没有？新复发过去是业界的龙头，他做事情呢都是以业界的指标。以前记不记得新复发说打75折，还跟赵成雄互杠？后来房价就下来了。现在新复发说，我除了盖这些之外，不要忘记他开始要做 shopping mall， 开始做旅馆，开始朝向有 cash 的蛋挞行业啊。所以等他做这个东西的时候，旅游业就会更惨，因为你发现建商盖房子一年盖一栋的增快，那个房间呢一年可能是1000户的出来，到时候可能旅游业大家就要抢食那个小小的一块饼。所以你觉得新复发还比较好了吗？哎，警长。我们进一步来看，你看嘛，建商金麦隆花信心来喊话啊，楚东人大家僵在那个地方，苦了谁？苦了我们的房仲同业。你看空话嘛，2015金价拍你当，汪矿的姐姐受益。我们前几年呢，一年说只卖到6户，哇，阿奶奶户头告得2016，哎，房仲会不会继续递减啊？这个房仲会递减，这个是必然的趋势啊，因为像现在整个我前几天讲过，现在整个市场是一个结构性的变化，投资的族群没有了。那整个现在都是刚性需求，嗯，那在尤其在这样大家再继续鼓励说不要买房的情况之下，哪有那么多的客户啊？大家如果说都不买，那不买整个社会哈，不是只有这个行业问题而已啊，因为房地产大家都知道这是火车头的产业，到最后是民生，到时候所有的产业都会影响到，哦，这个甚至连金融服务业都会影响到，再来还有什么家具啦、装修啦。都会有啦，所以大家不要想说打房打房打房啊，不买那不买，这些食衣住行生理需求，你该你满足你自己的生理需求，你就要去满足嘛。对，那大家就等着要去做住社会住宅。对，这社会这样是一个病态啦。所以回过头来，那住这个问题是基本人权。那背后大概有厝好大，唔哪你是租的，唔哪你是住社会宅，唔哪你是有宅雕，你别也可以。我们要讲的是健全房市这件事情，让大家都有其屋可住。当然，各个行业你说的事情，千万不要让它发生。当然，新闻网持续要来关注大家居住的权益。但赵华要带我们看进去的是，连续好几天我们看到的是，哎，这是咱家己半暝啊崩溃时啊咧壮胆，也是咱真正爱来跟丢。陆客万一不来。这对台湾来讲会是转机还是危机？我们连日讲说开游览车的，还有卖艺品的开始放无薪假了。今天赵华要透过一个竞争生问角的眼睛，带我们告诉大家，你不知不觉吃喝拉撒的每一天，台湾的天空味道已经在改变了。没错，其实是各行各业都受到一股寒风的吹袭哦，包括我们的计程车司机哦。是，因为一位计程车司机他叫做廖大哥，他就带着我们说：“我告诉你哦，陆客不来，我们台北一日游，告诉你我们损失了多少的商机。”都是他亲眼看到的。没错，他说他以前最喜欢去哪里？是去西门町排班。对，因为你知道吗？西门町就是我们讲最多平价旅馆的地方、啊，所以很多陆客来都是整团整团，或者自由行也都会住在那里。没错，所以他说很容易就载到陆客哦。对，而且那些陆客一上车。跟他讲说，哎、欸，我们直接去九份玩，
啊，你载我去阳明山玩，不得了，一接到发了，车子是千元起跳。所以这个时候，小黄兼车问奖就身兼问奖又兼导游，就是一个包车的概念了。对，他说以前哦排十几分钟你就可以接到一组这样的客人，对，现在呢？现在你排到一小时、两小时都不见得有哦，甚至排到就是短程。他想说短程赚个几百块，我有必要去排一个多小时吗？干、脆现在他不排西门町了。所以西门町的自由客单薄狼啊，没错、哦。然后以前我们都讲哪里101嘛，一定要去的地方。我跟你讲，你去101那边，如果你在那边等公车，你会发疯，因为来的全部都是游览车，你的公车被挡在远远的地方，你还要跑过去穿着高跟鞋哦。的确是在那个地方，你就会发现说。大陆人比我们本地的这些游客多，但我们是欢迎他们来，但是你就会发现说，我来单几台车，我还照中午可以上公车。对，所以尖峰时段他最怕客人说啊，我现在要去101，他说哇，那边交通全部都拥塞，我真的很怕去那里。他说最近去，哎，变了，交通变得很顺畅，甚至你去楼下那个美食街去吃什么鼎泰丰、俊象，以前一排哦，你没有一个半小时，你休想进去吃到饭、啊。前面很多都是人家游览车，好几台已经等在那，不知道等多久了。现在四五十分钟还是要排，可是。是不用以前那么多了，甚至还看到一个导游、来跟那个游客讲，前两天不是很冷吗？是台湾体感温度零度以下嘛？他说，你们挑的一个几十年来台湾最冷的日子来，但是这个日子哦，有另外一件事情更值得纪念。纪念什么？什么呢？我们听到、以后你们哦有限额哦，想来哦你们都来不了了。哎呦。所以这个在民间之间都还没有获得官方证实，大家已经在耳语了。你看看没错，那还有一个地方忠烈祠，你知道吗？以前不管刮风下雨哦，多爱看那个卫兵交接啊，那个操枪多好看啊！你看到多少陆客会撑着雨伞也要看他们在那边交接哦。但是现在如果你再去忠烈祠，你会发现游览车剩个一两台，稀稀落落。如果今天天气不好，甚至连一台都没有。阿司机大哥说，他有时候看到卫兵在交接，觉得他们好傻逼戏哦，就没有人在看，很寂寞。广场变得更大了，冷冷清清的啊、哦。对，那他就想说啊，还有一件事情，他觉得很奇怪。什么事？以前他只要开到哪里，林森北路、中山北路，哎、很容易就会有日客上车。对，他说奇怪呢，这两年真的他都没有载到什么日客啊。我就跟他讲说，不对啊。日客来台程数有成长呢，他就说可能那些日客哈会避开一些陆客到的地方，所以他真的都载不到日客，所以他现在两头空，陆客跟日客他说都不来了。我们一开始是透过问奖的眼睛看到，你不要觉得这是台北哦，你不要觉得这只是台北101，这是忠烈祠而已。这是整个台湾后面的产业链哦，旅游业哦，一个微型的缩影。但是运奖大哥说没关系啦，平常我哈还可以载你们这些客人嘛。最惨的就是那种开九人座的小巴，还有比小黄更惨的、他说那个真的很惨哦，因为你知道吗？九人座的小巴哦，它只需要什么小客车的驾照，是它不用那种大客车的驾照嘛。所以那时候陆客来的时候，很多人都去转行做这个。因为很多旅行社就让你靠行，是来接一些陆客哦，来分担那些大型旅游车载不下的客人。对，本来是很旺的哦。结果你知道吗？以前说号称啊日租有7000元以上，但是有一个王姓的司机，他专门在桃园机场排班，排那种桃园机场就跟他说一上车，我要去台北一日游的，多少钱？他说去年12月以前就是大概7000块的价格，一周他可以接到两三趟的生意，两三趟一个月就12趟了耶，对耶，一趟7000块的话，这个真的赚得饱饱饱啊。但是他说最近一个月俊象。一个月只接到2趟，这什么概念你知道吗？以前当地旺的时候，一个月差不多800块入袋，现在剩多少？14000。哇，那这样怎么养家？我跟你讲，其实还没有14000，为什么？他说7000块是很好很热，大家抢你的车。是，现在没有人抢你的车了啊。现在腰斩都还不见得接得到。腰斩不要接啊。你知道吗？有另外小巴司机告诉我们，他说有客人来预约了，不是陆客，7个新加坡的女孩2月要来。新加坡你就透懂，还口袋卡轻没？对啊，敢不行？薪水那么高。对。新加坡人一定要有利润的。结果竟然对半砍说，3500你接不接？这个也。太伤人了，直接一半砍下去。不会吧？新加坡人要有利润的吧？他就想说，1天3500是来跟我租脚踏车吗？好心酸哦。他讲完就是，好啦，我接了，还是接啦，不得已呀。对啊，业内的就说，你的底线要守住，不然你会害我们整个司机的那个钱一直当。你看，我们最近在讨论那个零团费，不就是这样一直杀到见骨吗？没错啊，有人说司机你不要贱价竞争啊，可是你说接的人说，我家里还有小孩要养，你叫我3500我都接。接啊，没错。所以你看，我们现在从小黄看到了小巴，真的，大家就是
大概错了呀，但阿姆格兰公陆客来不来这件事情，我们在新闻网讨论，不是要让你害怕而已，你要有对峙的方法呀。哎，凄风苦雨中哦，还真的让我问到了，有业者告诉我，哎，去年你们说总统大选陆客不来哦，很多夜市是不是苦哈哈？是，哎，我们的夜市哦，昨天不是才讲一个？哎，金砖夜市不是收掉了？我们的夜市逆势成长，业绩成长了20%到30%。游览车没有来，财神爷不来，你逆势成长，你跟谁要钱呢、啊？我听了也是觉得，下巴要掉下来，不要逞强呢。是啊，讲这个话的是宁夏夜市的观光协会总干事林定国，林总干事哦。是，我说，哎、欸，林总干事，你不要骗人了耶，怎么可能会去年12月到今年1月，你的夜市的成绩是逆势成长？对，他说，我跟你讲哦，我们推出一个东西叫做支付宝，可以来刷卡消费。支付宝，你还是赚陆客的钱呢、啊？对呀、啊，这不是陆客不来，你不是也一样吗？大陆的金流嘛。你在骗我不懂啊？他说不是，你要了解支付宝哦，他要先存钱进去，你才能来消费。对啊，你会存钱进去的人怎么样？你是口袋有一点的人嘛，你是有资产的人嘛、哦，所以通常是自由行的那个陆客。还有谁呢？陆生。70,000多名的陆生会在用这个东西哦，所以今天我不用忙，你搞要带陆客团给买游览车不用来，但是我 focus 是自由行，我 focus 的是陆生。对，他说不是为了团客哦，他说3年前其实他们就发现，如果今天夜市只接陆客的话，就会变成什么样？就会变成像金砖夜市的状况，甚至是现在士林夜市跟高雄六合夜市的窘境，因为你单压在一个客人上面太多了，他们现在不来啊，大家都觉得苦哈哈啊。但是。我还是觉得，你就一个支付宝，你告诉我说你可以逆势成长2%到30%，钱从哪里来？我还是那个问题。没错，因为当然不是只有一个支付宝去提升业绩哦，他们竟然有筛选客人的3招，有3招啊！3年前就开始做喽、哦。第一招，决定整个夜市是无烟商圈。哎，无烟商圈你知道吗？他说当场一半陆客团跟他说，那我们不要去了，因为我们来这边当然就是要哈烟的嘛。你看，那你让我们不能抽烟，我们干嘛来呢？那你不是把财神爷给推开了吗？对，可是呢。日韩团跟台湾的客人就会觉得，哎、哦欸，这个环境还蛮干净的，就会愿意过来了。哦，走了陆客团，来了韩国团、日本团。对，虽然也许没有陆客团人数那么多，可是很稳定哦。再来，观光局会有一些活动。对，可是有时候不是否陆客哦，是日客、韩客、欧美客，可是客人没有很多。哎、欸，没关系，我们都完全配合。你们要做这些活动，完全配合。为什么？他说很多夜市哦，一听到就说，哎、欸，不要叫我做这些日客、韩客的，因为他们人太少了。我们要做的活动就是陆客嘛，一来。哇，整个夜市塞爆，业绩多好看呐、啊！他说，可是如果你这样单压的话，以后那些日客、韩客就不会来了。他就举一个例子哦，最近有一部日剧超红的《孤独的美食家》，就翻译哦，主角是他哦，井之头五郎，他在台北五大夜市嘛，对不对？嗯、他就只有选择宁夏夜市来取景，为什么独获他的青睐？哎，就是因为长期他有耕耘日客啊，日客都知道宁夏夜市啊，所以那一幕就是五郎说，哎，我现在要离开台北，要回日本了，然后没想到他的同事跟他说，五郎。你走之前一定要去宁夏夜市吃一碗豆花，所以你敢夸宁夏夜市就是不单压一注，结果多元的结果，哎、欸，也达到国际形象的效果啦。对，但是你说团客、大陆陆客的团客要不要接？还是要接、啊？要接啊！要有技巧的接。哎、欸，我听到的时候我也很吃惊哦、喔。他说都会有旅行社跟饭店打给他嘛，说哎、欸，总干事啊，我们今天有一团团客要去哦、喔，晚上8、9点去可以吗？来呀、啊，来来来来来，8、9点啊，那不好哎、欸，不方便拒绝。哪有在挡财神爷的、啊？哦，那。今天我们是晚上5、6点去的话 ，OK 吗？来来来，也来。欸、对，总该说 OK， 绝对没问题。差2、3点顾上面一个 OK， 一个不 OK， 其他的对。你知道美卡在哪里吗？8、9点来啊，你就已经吃饱了嘛？你在饭店可能已经吃过招待了，你只是来逛热闹的，你会吃吗？哦、我等会开豆豆，等你人可以来搞我小酒门，没有，你只是来逛一下而已。对，反而是把那些要来吃饭的人给挤跑了嘛。可是你说5、6点，那就是来吃饭的啊，你来就会真的消费，你就不会出现什么5、6个人吃一盘蚵仔煎这样的状况。所以回过头来还是欢迎啊，当然欢迎陆客来啊，把钱带来有什么不好？但是有没搞的？晚上5、6点，我欢迎你；8、9点被来谁谁之类，就再看看。没错，而且呢，我们的总干事跟我们透露，他说你们不要太紧张了。最近我也看到很多恐吓的讯息哦、喔。但是你说呢？他们私底下有没有跟我们接触？有啊。他说你们最近有没有听到？除了支付宝、微信支付已经找你们的大卫星车队来合作了。这代表什么？其实目前哦、喔，是一手萝卜。一手棍子是什么意思？一手萝卜一手棍子，哎、欸，还是要做个样子说，哎、欸，你们总统大选这样，我们可能会有一些警告。哦，这是棍子。对，可是私底下还是一直找你们合作嘛，所以他说两岸的交流是不会停的，大家真的不要那么紧张。所以会长，
在你口袋里，食物上你有没有看到？像宁夏夜市也好，他们做的是多元，他们不必单压陆客，照常探个病病给。有，啊，我们就可以看到一个例子，非常的鲜明。在哪里？在台东。也在台东。啊，有一个爱乡爱透爱奔透。谁呀？啊，这台东观光协会的理事长。是。他很有名哎，他现在是台东县议会的副议长。哦，副议长。还记不记得？前一阵子有一个林国政的通缉犯有没有拿着枪压着那个大学生？哦，不止一个，压了好几个台东大学。就是他去谈判的。哦，是是，镜头前的英雄，他怎么经营的？是他本来是接大陆客的，他的山水轩度假村，我开旅行社，我经常光顾他。设备服务相当的好，还有独特的药草浴。你看嘛，他一开始他也是接大陆客呀。是啊，所以呢，他说。不接了，为什么接好好的干嘛不接呢？他觉得价钱太低，他也觉得哦，这个大陆客有些习惯他也没有办法接受哦，就像刚刚那个我们赵华讲的，那可是他过年的时候接不接一样的价钱给你，接不接？不接也不接的奇怪，还是不接？你不想搅进去所谓的低价的这种杀到贱骨的竞争，你不接啊？你亏地被起棒哦，你怎么办？你空在那里啊？可是他做好他的服务。他做好更多元的服务，你知道吗？他的生意越来越好，他现在连户外卡拉 OK 有没有？户外的晚会他也都有了。所以你的意思说，今天我不接大陆团客，但是我欢迎大陆的自由行的，我也欢迎散客，更多的是国民旅游来充实这一块。他只要接国民旅游。哦，这样子啊？对，他大陆客不接，但是呢，新马团啊，这些韩国团他愿意接，是，这很特别啊，他早就把它定位好了。哦，所以他的转变也是一个传奇啊。是，所以回过头来我们讲说是危机吗？我们更相信是台湾的一个转机，死结其实是一个打开结的一个契机。等一下回来我们带大家看到，哇，抢劫陆客团杀到贱骨，台湾有所谓的零团费。等一下蔡总要带着我们到香港去看，那里有付团费。听起来你也赶快就给管，我还没有赚到你半毛钱，我旅行社先砸钱出去把人call进来，call进来之后要干什么呢？带您看看所谓的美迪亚的歪风，不要走开。